坡上走哈。来看看这车我们怎么去骑。待会儿呢，我会载着我的小伙伴，载着我的同事呢，给大家看看这车载人骑行的一个效果哈。3、2、1，走！大家看没有？现在我给大家玩的这个河马啊，大家发现没有？通过脚踩踏起来，这个车正常骑行啊。来上下坡，我们来个冲坡吧，看看这个车刹车怎么样，能不能刹得住哈？3、2、1，走，出发！哎，来1、2、3，刹车！你看哈。我们这些车型哈，它都是用到的这种油压碟刹，所以说您去骑行去玩的时候，甭管您当前路况是什么样哈，您都可以轻轻松松把它去进行一个控制。上下坡，上坡有动力，下坡有刹车捏得住哈，你控制得住，刹得下来，这个是我们要干的事儿哈。来，走起，朋友们看到了吗？所以说您去在玩这样一款车的时候，去骑行的时候，这个车是很攒劲儿的啊。您去骑去玩去耍这个车的时候，那么。注意哦，朋友们，你像我现在把这车骑起来上下坡，你看下坡的一个效果哈，现在坡道会更陡一些了，22%的坡哈，刚刚上来的是16%，现在下去的是22%，这种多少多少的坡啥意思呢？相当于你去骑行，它是水平上升，假如22，它就是水平上升22米的高度，也就是说，你想这个车越往高处走，它会越陡。我现在从高处往下冲，您看看效果怎么样？来，走起。再给朋友们讲一下哈，我现在玩的这些车，您是可以通过您不同的需求去抉择的。比如说您平时和老伴玩的比较多，您平时呢，之前呢大半生啊都忙于工作，没时间陪老伴出去玩，然后呢想和老伴一起去西藏、去新疆去玩，去长途骑行啊，也不说骑那么远吧，你说，上年龄了也没必要走那么一去，非得去走远路，对吧？那就在什么呢？去周边玩，你就要去适合养老的城市去玩，对吧？你要去趟云南啊。你要去趟海南，去海边看看海啊，去趟厦门，对吧 ？OK， 朋友们，您可以通过这种骑行方式，走到一个城市玩一玩，走到城市玩一玩，去耍一耍，这就是我们这些车它干的事儿。来吧，朋友们，带大家伙儿看一看哈，这车的不一样的点啊。这样，朋友们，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小毛驴城市代步车。展示完之后，我带大家看这车载人骑行的一个效果哈。来吧，我先给大家去玩我们的一个城市代步车型。这些车呢，在我下方小黄车哈，喜欢的朋友呢，想要了解的朋友哈，点击下方小黄车就可以找到了哈。在这儿，小黄车你点一下哈，朋友们，小黄车你点一下，右上角有客服2字，你点一下，直接咨询我们家客服就可以了哈。小黄车啊，点一下客服就可以直接问你想了解的问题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带大家看一下，有很多朋友担心说，大林您这个车能不能上路，要不要牌照、驾照？来给大家分享个视频，大家看一看哈。来。下来的悦体品牌的野牦牛助力3轮自行车。对，今天我们很多同事在试了一下之后，我们就发现很多人呢愿意拿它来进行一个日常的代步。大家知道现在在我们城市当中，至少在北京那种带电的那种3轮呀、4轮车已经不允许大家开了，是的，安全啊各方面的考虑哈。那么这个助力车是可以的，为什么？就是说，对啊。朋友们，你说为什么它就可以呢？因为这个车它是用人力驱动的，你得用脚踩啊。我说这个车能不能上路，大家不相信啊。大林，你这个算啥啊？你卖车说这个车可以，这又当裁判是吧？又当那个参赛人员的，对吧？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啊，还有很多朋友非得给我杠，他说，哎，大林你这个算啥？你就给广告费就行啊，8分钟在央视哈上亿的广告费谁给得起啊？对吧？有这钱我们就不卖车了，就回家睡大觉了哈。那么。告诉大家，这个车它是一个自行车，你是通过人力去驱动这车才能骑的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些车哈，您都是可以去调座的。就比如说我现在骑这个车，您身高即便是1.45米哈，你也一样能骑行，也一样能把它骑走哈。来，3、2、1，走！来，先给大家看看这个小毛驴它骑行起来的一个效果。我现在玩这个小毛驴呢，朋友们，它可是一款3驱动的一个车型啊。什么叫3驱动？朋友们，来给您看看哦。对，看3驱动之前，先给大家展示一个功能哈。车上长按减号键，进入到 P 档之后，你看，你即便是不用脚踩它，你也会发现这个车它可以干嘛？可以骑行起来。看，这个车长是1.78米哦，它原地转圈的半径哈是1.35米，它从前轮到后轮的一个轴距哈是1.3米啊，1.3米。所以你想，我们现在玩这么一款车，灵活性摆在这儿。好。给您看看这个车它的一个3驱动到底是怎么个回事哈，它的这个车劲儿大呀，11月份我们才上新的一个小毛驴，这款车是主打轻便小巧，适合城市道路代步的一个车哈。来，3、2、1，走，朋友们，你会看到这个车哈，3个轮子都在驱动，朋友们看到了吗？也就现在我玩这款车，你去骑行爬坡的时候，它的劲儿很足。来吧，直接展示哈。我记得之前咱直播有个朋友说，大林啊，你像我这个腿脚不便的朋友啊，骑这车。它能骑吗？我跟大家讲，你就是一只脚去踩它，这个车它也一样能骑行。
然后呢，先给大家看看这个车啊，我们在这个坡道上骑行的一个效果，22%的坡，你会看到这个车骑行起来劲儿是不是非常大？而且我脚都没怎么使劲儿，好朋友们，这个车您的是脚劲儿越大，车给您的一个助力的劲儿也会越大。那么您就可以看到我这个车哈，在坡道上的一个表现，上坡很轻松，对不对？看下坡刹车能不能刹得住哈？3、2、1，刹车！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？这个车您即便是什么下坡的时候，油压碟刹，你一捏左前刹右后刹，一捏啊，你就发现这车刹下来了啊。下坡的时候你是先捏什么？先捏后刹，再捏前刹，朋友们啊，不要先捏前刹了哈，先捏我们那个右刹右边的一个刹车，然后再捏左边的刹车哈。来走，你看朋友们，现在呢？大家看到这个车，它的一个动力不错，对吧？那么我接下来要告诉大家，这个车到底是从哪儿看出来它的一个轻便小巧、好骑行啊？包括说这个车它的一个特点到底是什么？来吧，朋友们，给大家看一看哈。我现在玩的这个车呢，小毛驴，哎，它非常的有意思。为什么这么讲？这个车是专门我们造出来，对于我们老年朋友们来讲非常友好的一个车啊。为什么呢？这个车。首先，它的安装方式非常简单，你不用打孔，不用打螺丝，也不需要叫人来帮忙，并且呢，这个车它的车长车宽就是对于我们老年朋友非常友好的。车宽哈，它的车我们这边如果说有了解过轮椅的朋友，我告诉大家哈，这个车你会发现一个事儿，它的车宽呢正好是轮椅的一个宽度75公分，也就是说你可以在您当地城市哈，你像这个小街小巷。包括您家楼下小区这个无障碍通道 ，OK， 全部都可以过，直接骑回去。记得是直接骑回您家哈，是你不需要说什么呢？你买完快递拿完菜之后，你是把车停到楼下，不是的，是可以直接把这个车骑进电梯，骑到您家里去。然后此时就要面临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哎，大林，你这车上有电源，您有电源怎么进家？怎么进这个电梯啊？那人家邻居要说你这么干不行啊，你这样太缺德了，对吧？把这一坏，大家公共区域全都那样了，对不对？肯定有危险，大家会这么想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这个车上电源是很安全的，这个是其一。其二，电源咱是可以拆卸的，拆下来干嘛呢？你放到您家小区楼下去充电，啊，这样一个方法哈，您去骑行这个车，然后你像这样一款车型，你买完菜拿完快递直接骑行，带助力。